羊蝎子熟了，嗯，十一上来了哥，哥我看看，嗯，烤的多好，嗯，弟弟拿上桌，嗯，来一人一把，我烤的这个羊蝎子，看这个颜色，味道肯定没治了，外脆<唉>里嫩，嗯，味道确实没治了。 哥，这味道可是个大拇指呀！那不挺好吗？嗯，哥，这口的感觉上来了，那不挺好吗。我爱吃辣猪酱顺便带点韭菜花。 嗯，这样一搭配，味道确实没极了。嗯，嗯，味道干的都不知道，哥。那不挺好吗？爱吃多吃点儿。嗯。嗯这两天你们两个帮我搭蒙古包、搭羊圈，累了想吃啥跟我说。嗯。嗯。